好，我们接下来再来看哈，火车站卖票的例子，用实现这个 random 接口的。好，那么实现 random 接口怎么来做这个题？其实差不多的。好 ，Ctrl N， 然后来一个 demo 4， 然后来一个 ticket ticket。好，那么这个是实现 random 接口的，我把这个内容拷贝过来 ，Ctrl C， 然后来一个 Ctrl V。好，那么我们定一个类去实现 random 接口 ，class my ticket ticket， 让它实现 imp len ment ent s， 然后实现 random 接口 runable， 然后呢重写这个 run 方法 ，Ctrl 加1。咱们在这里面也怎么样？也定一个成员变量叫 pivt， 然后来一个 int number 等于别 int number int tickets ticket tickets 就等于了100。好，然后呢这个 run 方法里面写的内容，run 方法里面写的内容跟我们这个原来代码的内容是一样的。来看拿过来啊 ，Ctrl C 复制一下。Ctrl V， 来看为什么有报错的地方？这个 tickets 为什么有报错的地方？因为你不是 thread 的子类，所以不能直接调用 get name， 我们得需要怎么样 ？thread 点这个 current thread 再点这个 get name。好，那么现在我们来看哈，我让这个类去实现了 random 接口，然后呢，它这里面定义成员变量。然后里面的代码呢跟之前代码是差不多的，差不多的。然后我问一下，这个 tickets 用不用定义成静态的？用不用定义成静态的？我们之前把这个成员变量定义成静态的主要目的是，它是所有对象所共享这一个，对不对？而我们现在用不用创建4个对象？我们需要创建4个对象吗？是不是不需要啊？只需要创建1个就可以了，因为它是资源。我把它当做参数传递给 thread 的构造函数。好，大家看 my tickets mt 就等于了 new 一个 my tickets， 然后呢把它当做资源 new 一个 thread thread 传给这个thread 的构造，然后再点这个 start。好，这是第一条线程 ，Ctrl C Ctrl V Ctrl V Ctrl V， 这怎么了？这是不是咱们开启了4条线程？这是不是开启4条线程？4条线程跑起来。好，那我们现在运行起来。好，大家发现怎么了？是不是 OK 的？是不是没有问题？可以吧？没出现这个卖400张票吧？因为你创建对象就只创建了1次嘛。然后呢，这100张票是不是只有1次啊？然后呢，我问大家，我这个锁对象可不可以用 this？ 可不可以用 this？ 可不可以啊？也是可以的。为什么呢？你在这里面是不是就创建1次对象？而这个 MT 其实就是什么？咱们这里面这个 this 吧。好，来运行。大家发现是不是没有问题？没有问题啊，全看也没问题啊。好了，那么这就是咱们这个用第2种方式来去实现的，定一个类就实现 random 接口。你发现继承 thread 这种方式，我们用 random 接口这块是不是也完全可以转换过来的？好，那么现在呢还有一个问题，什么问题呢？有同学问我说，老师你这样做行不行？怎么做呢 ？thread t1 就等于了 new 一个 thread thread， 然后呢在这里面来一个 mt， 把它当做参数传进来，然后来一个叫 t1 点 start， 然后呢 t1 点这个 start， 然后呢 t1 点这个 start， 然后再来一个 t1 点这个 start。我开启了4次，我这个线程我开启了4次，而不是说开1次。
好，那开启4次，我们来看一看啊，行不行？这是开4条线程吗？好，运行，大家看怎么了？看前面，是不是出异常了？那为什么会出这样异常呢？来，我们看一下这个 start 方法啊 ，start 方法在这儿，使该线程开始执行 Java 虚拟机调用该线程的转方法。那么多次启动一个线程是非法的，特别是当线程已经结束执行后，不能再重新启动。那么这里面是什么意思啊？告诉你多次启动一个线程是非法的，你现在是不是属于多次启动啊？明白吧？哎，这里面我给大家举个例子啊，比如说什么罗伯斯啊、刘翔啊、博尔特呀这些飞人，那么都在这个起跑线准备要跑，然后你当一个发令枪，然后他们是不是就窜出去了，调用自己跑的方法窜出去了？他们跑着跑着，你当又来一枪，那我告诉你，这个翔哥啊，另一条腿也得卡折了，对不对啊？哎，但是呢，虽然你就开了枪，但是也不影响他跑到终点，他可以单腿蹦到终点，对不对？哎，这也是可以的。所以这里写多次启动一个线程是非法的，非法。好了，那么这个知识点呢，咱们在这儿保存一下啊。